我这脾气怎么了？我这脾气，什么态度啊？这是！我跟你讲，那肯定跟那个连平一伙的，弄不好连平找那人就找的就是他。哎，你给那个沈法官打招呼。什么沈法官？人王法官态度挺好的。那姓王的跟那沈法官，他俩谁大呀？行了，你别说了，你别舌头。啊？哎呀，我不是那意思啊，就是说那个，他俩谁岁数大？这个显老。哎，你好，哎，别关！哎，等一下，那个你加入。你好。哎，师傅，您知道刘可乐是为了？没见过这儿，不太清楚呀。导航怎么走啊？你先走。哎呀，好烦啊！你们就知道逼我。不要说，妈妈在这里。哎，你好，请问徐子涵在吗？妈，他们起诉了，杨子轩要跟我离婚。什么？我看看。肯定是那死老太婆，要离也是我们先提，还反了他们了。您冷静点儿，我们只是例行公事啊。什么例行公事？你跟他们是一伙的，一会儿就告诉那死老太婆欺负我闺女，他们还没死呢。刚才还在楼下找停车位，怎么又跑河边去了？还说我脾气不好，你这是我脾气的事儿吗？你说都到法院门口了，这女的还能找事儿？哎，咱这不是执行局吗？咱就不能强制执行吗？房子、汽车、土地、存折，哪一个都能强制执行，但这是孩子，我怎么执行啊？我把他铐过来给你强制执行了，你乐意啊？那不能，王法官，那毕竟他是孩子的亲爸爸，他确实是思子心切，但绝对不能委屈了孩子啊！您放心。这么看，挂电话的还算是讲文明、懂礼貌的。再有这种事儿啊，就应该叫几个身强力壮的法警去。哟，乐姐他们在群里点咖啡呢，给我也要一杯，缓缓。他们是让咱们回去之后帮他们带。哪家？法院附近河边那家。行吧。周周，你看爸爸来了，还给你买了这个火箭，跟爸爸一块把它拼起来，好不好？哎，不行，航天飞机不适合这么小的孩子玩，胸块太小，容易让孩子误吞。不是，这不给小孩玩，这给你玩的呀！你爸，我给你放车上了啊。周周，我想你。来，你爸抱你。配合好这个执行任务。怎么了？哎，你干嘛呢？这么哭啊？哎，孩子，没事啊。不是，法官，你看看这咋回事？你干嘛呢？你对他？我什么也没干，我就抱了一下。咱们冷静，给孩子点时间。我没不冷静，我再给他时间，这孩子都快不认识我了。再说我妈在楼上等半天了，你快点让下。你妈来了啊！儿子，我们走。哎，怎么了？好歹孩子从小都是我妈带大的，你让我妈见一眼能怎么的？孩子不能见你妈，上次见你妈一个月都在做噩梦，你不知道啊？那我妈被烫伤，不是因为太小她走神了才被油烫的吗？哎，怎么能推人？我现在就带他走。怎么回事？我问你，孩子今天是不是属于我？今天行使探视权的前提，我们要尊重孩子个人的意愿。我们怎么没尊重？他哭成什么样了？哎，别开车！哎，下来！下车！不要坐掉再说好吗？不要下车！下车！你管好你自己当事人。周先生，你的孩子是我的呀！你快点！林主任，你不能开车，下来，你先冷静，你先冷静。下来，把孩子给我！不让开！把孩子给我！把人押回去！开过来告诉我是吧？下来！快出来！停下！危险！下来！先让孩子见我！刘先生，熄火。石大哥，你没事吧？什么情况啊？哎，我这儿乱套了，你先帮我把孩子安顿一下，我先把他们带回执行局，晚点我再给你解释吧。连平，你刚刚是不是要撞死我？你至于吗你？你疯了吧你！
雷女士啊，我请问您知道今天自己这是什么行为吗？你前夫现在坚持报警指控你谋杀，你知不知道这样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啊？我就是想吓唬他一下，我根本没加速。是的，王法，他这个构成不了故意杀人，也没有造成什么损害结果，他也没有故意嘛。我们这边保证啊，我们100%的配合所有的执行工作。今天下午这个事儿，您还得再给协调协调啊。我还要怎么协调啊？我还能怎么协调啊？那么多人都看着，今天要不是沈法官的车拦着，他早就把这顶大街上去了。哎，不是，他那么怂，到不了大街就会下来，没你们法官车拦着，他坚持不了3米。这就是你让我帮着协调了态度？不是，王法。你看你，是你提那报警干什么？那报警了最多也就是拘留，而且车速那么慢，你随时都能跳下来啊！现在越闹越大，这对我们以后要见孩子非常不利。不是，那顶的是我又不是你，你怎么知道车速慢呢？我在上面我觉得老快了，我一失足我头着地叭我就摔死了，我就。我跟你讲，我重点我就为了吓唬他，我要给施加点压力，万一他一会儿不让我妈见孩子怎么办？你的心情我非常理解，吓唬一下就行了吧？你进法庭了，千万不能这么说了啊！这个放这里，给我一块。真乖。周周，剩下的你和阿姨一起拼，好不好？这样，你叔叔呢，先去找你的爸爸妈妈，等会儿回来，回来之后，叔叔跟你一起拼，好不好？真乖。那，你就看好了啊，谁都不让动啊，埋钩。再盖个章。真乖，小心啊。我先看好了。我告诉你，林小平啊，今天我妈必须见到周周的。你信不信？今天我妈见不到这孙子，你今天出不去法院？儿子今天我一定会带走。你如果想看他，你有探视权，我可以配合你，但是你妈绝对不可以。我这辈子都不会让你妈见周章。你说的这是人话吗？什么叫我妈这辈子见不着他？坐下说，有什么事好好说。哎，什么？你们听见了吗？什么叫我妈这辈子不能见着他？咱们俩的事儿是咱们俩的事儿，咱俩从刚开始好的时候到现在，我妈没有一天对你不好吧？我妈这么大岁数了，想见见孙子怎么了？你妈怎么了？你妈对我怎么样？我欠她的吗？你别拿这个来绑架我。我这么做还不是因为你妈那张脸啊？孩子被吓得哇哇哭。我跟你说啊，我现在在意儿子的身心健康，我不允许我的儿子受一点伤害。你刚才你在外边，你拿车撞我，你差点压死我！要杀人灭嘴，现在就应该抓他，现在就应该把你抓起来。你抓，你们都抓我！坐牢我认命了，好不好？孩子，现在孩子是最重要的。对，是孩子最重要的，把抓起来，孩子不就是我的了吗？说了，张小红，你说什么呢？你觉得我像以前那么好欺负是不是？谁欺负你了？如果他敢动儿子一根汗毛，我跟你说啊，我活难起来，可比你不要脸！哎，动手，看见没？好了，冷静，干嘛呢？这是法院。是，看不让他动手了。来，我录下来。来，好了，不能好好说，我叫法警了啊！报警！我来报警。沈法官，如果周先生坚持要以杀人未遂来惩罚这位女士的话，我可以协助报警。不是，沈法官，你知道我求你了。配合我一下，把外面的阿姨调进来。报警，必须报警！大庭广众之下，当着孩子的面谋杀孩子的父亲，情形严重，影响恶劣。我方主张10年有期徒刑。这都是无稽之谈，怎么就10年了？报警啊！是得报警啊！他不让我看孩子，那就是得报警。你报啊！你有本事你就报啊！我们不用回应。我那正当防卫，正当防卫把人重锤10几米。王法官你也看到了，他现在还公然反抗执行。我们是不是可以去报孩子？这个是保留事实了吧？哎，快来！撞出去刚在儿童室对吧？你干嘛？你干嘛？我去接孩子，你碰孩子，你不去碰我！你赶紧找王法官让我接孩子。法警！王法官管不管？别碰我！你别碰我！你让开！你让开！你让开！哎，你们干嘛？王法，这是什么意思？你们不能抓我，我有孩子要照顾。住手！放开他！哎，老太太，不许！老太太，放开他！放开他！你放开他！不许进来！方格先生，
求你放过我儿媳妇儿，我儿媳妇儿她不是坏人，不是啊。我儿子他俩原来工作都忙，宋吵吵过不下去了。可她是个好妈妈，她对我孙子那是没说的。孩子大小啊，吃喝拉撒我是帮着照应着，可我老眼昏花，总有做不好的时候。他一句都没说过我。离婚后，他一声不吭的一个人拉扯着孩子，不容易呀！啊，你们现在把他抓了，孩子这么小，可咋活呀？我这把老骨头，反正也活不了几年了。周周就是不见我，他也能好好的，是不是？可是他要没有了吧，他这辈子就毁了。我不见孙子了，行吗？我不见了，妈，不见周周的啊，行吗？你们行行好，放了他，让他回家。妈，是我不好。我知道你对我很好，我这么做是想报复周小福，不让他见孩子。我想让孩子逼他低头，但我不是冲着您来的呀，不是真的一辈子不让您见孙子。等你脸上的伤好点了，周周不害怕了，我一定亲自把孩子给你送过去。妈，都怪我，全都怪我。周周是我的心头肉，我不能让他再受任何委屈。但是我忘了，他也是您的心头肉。对不起，妈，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妈。想，奶奶可想你了。茶好，奶奶。周周奶奶，哎，奶奶，您看。哦，谢谢啊，周周啊，你看看奶奶给你带什么了啊？看，你最爱吃的芝麻糖，是不是啊？来，周周赶紧吃一个啊！奶奶给你拿个大的，快吃吧。妈，你真辛苦，带着糖来了，你也吃。哎，谢谢奶奶。当两个陌路人因爱的引力相遇，携手构建名为家的宇宙，他们便开始编织共同的利益，积累名为共同财产的世俗象征。然而，当感情破裂，法律的天平能够称量财产份额，斩断债务纠葛，却难以丈量那更无形也更沉重的存在——亲情。即使判决书上白纸黑字规定了探视权，但被探视的主体孩子，并不是账目上的数字，无法简单依据判决书上的条款进行追讨与执行。家事庭法官远非法律的机械执行者，他们面对的不是非黑即白的对错，而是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的情感迷雾。这需要法官怀着一颗明察秋毫且悲悯的心，去进行一场心灵的考古，从抱怨的废墟下发掘被遗忘的关怀，从指责的坚定中打捞出最初的温柔。你怎么又开始做小体操了？今天不是消气，那这升级了。这个呀
叫做消解我的惊心动魄操。也是啊，你们今天整个演了一出《速度与激情》啊！你说这个神兽是不是知道这夫妻俩要把车开到大马路上，所以故意顶上去的？真撞上了怎么办？就是故意的呀！但是那个王法官说了，他不可能撞上，他之前还得过一个什么业余的卡丁车比赛的冠军呢，一切都在他掌控之中。原来如此，怪不得在家事庭待不下去呢，原来是一介武夫啊！说武夫，我觉得也不太准确。其实今天我对他还挺刮目相看的，他这个处理还挺有脑子的。说说吧，怎么个有脑子法？他抓住了问题的症结啊，抓住了人性，就等于抓住了一切。都上升到人性了，天哪！我懂了，看似扬汤止沸，其实釜底抽薪，对吧？没错。其实人家夫妻俩压根儿就没有什么深仇大恨，或者老死不相往来，肯定不想把对方送进监狱啊，只是因为那个话说到那份儿上了，起急了，俩人较上劲才那么说的。说白了嘛，就是不甘心，觉得青春被白白错付了呗。所以说啊，周先生的妈妈才是问题的关键，是这个事情的软肋。那沈羲志呢，刚好又抓住了这个问题的关键。要不我说嘛，他还是有两下子的。想什么呢？是不是被神兽的风采折服了啊？折服什么呀？折服？被他的智商折服了？怎么了？你想什么呢？智商也是，那也是我折服他。先生，救命！我跟你说，智商。行了啊！原被告双方的最后诉讼请求，本庭已经清楚。接下来会对本案的事实证据以及原被告双方的辩论意见进行一个综合的评定，择期宣判。现在闭庭。你看我怎么收拾你！你干什么？哎，刘哥，我请求保护。我这个小舅子啊，打人可疼了。我上次骨折刚好，我再折一次我就接不上了。东西放下。我为谁整的？我不就是为你而整的吗？你说你喜欢好看的，好啊，我去整。我整了第4次了，你告诉我你喜欢原装的。反正我现在脸也毁了，工作也没有了，就连亲妈亲孩子他都不要我了。法官，你现在要是判离，我就从这里跳下去死给你们看。法官有点冷静，你冷静点，被告。申法官，这是待会儿调解冯连山诉柚子冯胜利的赡养义务案卷宗，你要再看一眼吗？我都记下来了，你问一下舒婷要不要再看一下？舒婷那边会议还没结束呢。那你问一下他，要不待会儿我先主持调解。你主持，你确定吗？怎么了？就是那个冯胜利，你要没穿法袍，我都怕你忍不住想抽他。我告诉你啊，他从小到大，我们全家什么好事都是可着他来。他小时候想吃肉，咱爸立马上山给他打兔子。他要住校，我们全家省出口粮，走10里地给你送菜送米面，你忘了？他后来要买房子，咱爸60多了，还去养猪场办饲料给人打工。他的病，就是供你累出来的。哎，哥，养猪知道怎么养吗？那肯定是哪头更容易上标，哪头吃的就更好啊，将来卖的价钱就更高啊。这不过就是一个最原始的投资回报率问题啊。你说什么？你再说一遍你！啊，你再说一遍！咱先走。你听我说啊，咱们啊都是他养的家畜，只不过有的能吃肉，有的能卖钱，有的到卖的时候还得赔本贴饲料钱。冯胜利，你这个白眼狼，咱妈白养你了。冯姐，冷静点啊！家畜能卖钱了，我这样的卖价高，不比吃肉划算呀？格局打开，冯
冯先生，你少说2句吧，不说好今天就聊医药费的事儿吗？伤感情的话咱少说。哎呀，白眼了！我就没见过这样的，你见过吗？您消消气，赡养父母是每个子女的义务。行，我什么都不想说了。我告诉你，我打听过了，他们那个单位啊，像他这样的，1年工资20、30万，我们当哥当姐的，这辈子甭想沾他啥光啊！咱爸也甭想跟他吃香喝辣的，让他出医药费，不过分吧？我们以前供他上学的那个钱，换成房子，现在那都分几份了。我们要求不过分，只要把这些钱连本带利吐出来，这要求过分吗，法官？我不是法官啊，法官肯定会根据实际的费用，考虑到你们每个子女的能力。姐，您别难过，您也消消气。不是，我跟您讲啊，俺这个弟弟，他以前不这样的。刚工作那年，他还说让我们娃好好学习，以后去天海读大学，他出学费的。他肯定是谈恋爱了，他肯定是被别人挑唆了。你们去了解了解，真的，你们问问清楚。冯先生，我非常理解你一个人到大城市打拼的不容易，也明白你身上背负着改变整个家庭命运的沉重压力，这对你来说的确不公平。但是，父母生我们养我们，子女理应有所回报。沈法官是外地人，农村出身啊？本地人。那你父母靠你赡养，啊，也没工作？目前没有。那你就跟我一样，自己工作10年攒首付，每个月还1万多房贷。冯先生，我并不认为一个人一定要经历所有的苦难，才能对别人共情，也不认为一定要经历所有的是非，才能对这些事情做出正确的判断。回到这个事情上说，论人情，乌鸦反哺，羊羔跪乳；论法理，子女对父母有赡养的义务。那我送你一句话：未经他人苦，莫劝他人善。人和人之间是不存在真正的感同身受的。你父母需要你赡养吗？不用。你没女朋友，他就给你准备好车，准备好房，准备好和新婚妻子度蜜月的飞机加酒了吧？你不会懂。我的人生无可奈何，你有体会过吗？万分努力才能靠近梦想的滋味。你凭什么这么居高临下的教育我？请你不要对我的个人背景进行任何的臆测。每个人都有不同的人生课题，我也是一步步才走到这里的。我想跟你说的是，如果你拒绝调解，可以进入审判程序的话，该你承担的法律义务一样都不会少。同时，你可能还会损失你的父母，还有兄姐的亲情。亲情？亲情是给你们这种幸福家庭准备的。我这人顾不上他人冷暖，没有也罢。嗨，小秦律师今天在京城法院的门口，给大家一个严肃的提醒啊，警惕探视系一陷阱。因为一家汉堡店的倒闭搬家，就导致父亲再也没有办法见到自己的亲生儿子。一朝反步，步步为营。哎，喂，柳阿姨，啊，我已经到京城法院门口了，啊，您还有多久到啊？对，是要安检的。好，那我接着在这等您哈。多年的夫妻，一朝反目，步步为营。哥，小心点啊，小心点。小样，慢点，好，走，慢点，好，哎呀，谢谢啊，谢谢，好，沈法官，我们来了。哎，
不是说身体已经恢复了吗？这种情况不是开玩笑吗？恢复了，这就是恢复以后最好的状态。是最好的状态。你们仨就没人觉得这是有问题的吗？是觉得有问题，所以今天就把问题给解决了吧。以后老伴儿就跟着我，以后我也少遭点罪。杨老先生，关于监护权的归属，您本人什么意愿？哥，法官，你要是想听我哥真实的想法，那得让他们俩出去。凭什么呀？凭什么呀？想听真实的，刘阿姨，您是不是还是有点紧张啊？哦，我真的是不该来呀。你说孩子们都有工作，都是体面的人，我这样会毁了他们的。不会的，刘阿姨，他们都是成年人了，得对自己的行为负责任。您别想的太多了。我跟我先生结婚30多年，感情一直很好，我们俩从来没有吵过架。我还记得我第一次进他们家门，他们2个人就扑过来，叫我叫妈妈。我当时真的是特别的感动，心里所有的包袱也都放下了。我当时就想，这不就是我亲生的孩子吗？我暗暗发誓，我一定要把他俩培养成人。所以，我没要我自己的孩子。后来呢，孩子们也长大了，有了自己的家庭。然后有了自己的孩子，他们每周都会回来陪我们。小孩子呢，也是一口一个奶奶，奶奶的叫着。可是就在上个月，我先生突然得疾病离世了，我不知道为什么，这2个孩子就再也不见我了。我爸讨厌你，不喜欢你，你知道吗？拿来，拿什么呀？工资卡。不是卡在你那儿呢。我跟你讲，你看谁都像工资卡。不是你哪都是你那儿还最大的。去当年，谁你俩在谁那儿找？物理机找你爸要去，再有那种找你爸去，谁这找你爸去，找你爸。沈法官，我爸怎么说的？哎，对，你爸怎么说的？吵啊，接着吵啊，有这力气，照顾老人不行啊？不吵了是吧？不吵了，那我来说2句。啊，我觉得你们几位共同照顾姚老先生的可能性不大了。咱们现在来探讨一下轮流照顾老人的可能性。好吧。我觉得吧，4个月我来，因为什么呢？他的生活习惯各个方面我掌握的太清楚了。你想的你清楚什么呀你？你都这照3个月，我跟你说，就冲你这样，你照顾1天就得把他折腾死。哎呀，你别讲，你什么他1个月，我跟你说，3个月我包了。行，我都明白了，就是说谁离开谁也活不了，是这意思吧？对。好，这个兄弟情，哎，父女情，对，感天动地的相逢，是，咱手心手背都是肉啊，谁也不能辜负了，对吧？好。你们几位啊，先在这儿等一等，平复心中的怒火，冷却一腔热爱。我呢，进去跟姚老先生单独聊一聊。这事儿归根结底还得征求被监护人本人的意思，是吧？这里是法院，不要再吵了，安静点，好吧？公子，闭嘴吧！我就不闭嘴，怎么了？我就不闭嘴，我就不小点声，怎么了？人是我就这么大声。嗨。
我就你。姚老先生，非常抱歉啊，您身体这样的情况，还让您受累跑到法院来一趟。今天的情况呢，您应该也清楚了。您这几位亲人之间啊，似乎没什么调和的可能性。其实按照惯例啊，我应该再继续努力一下，一次调不成调2次，2次调不成调3次。但是按照经验啊，我认为这都是无用功。这事儿啊，最终还是要走向判决结案的。而且您老现在这个身体状况，我也不想再折腾您。所以您能不能趁着今天这个机会，把您心里最真实的想法跟我说一下？这3位，您更倾向于跟谁？姚老先生。姚老先生，姚老先生，去浴室叫人，通知家属。一天到晚的钱又要钱，是不是？快给我！啊，走了，怎么了？怎么了？怎么回事？爸，哥，爸，你没事吧？青城法院有位老人已经昏迷了，快派救护车来！老伴儿，快接上去啊！哎呀，你这是怎么回事啊？老伴儿啊，你没事吧？老伴儿，快给他弄弄！你看你会让他，老伴儿，怎么回事？再等一下，我还没上去呢。哎，不是，哎呦，不能上去呢，单手来一个就行了啊，单手来一个。沈法官，这怎么搞的？刚才我哥好好的，突然就变这样了呢？告诉你，我老伴又有3长2短，你们得赔偿。我哥一旦有事儿，我绝饶不了你们。是我要求再次调解的，也是我让他们到法院来解决问题的。但我也有说，等老爷子身体恢复了之后。但是这身体恢复到什么程度，达到什么指标才能算合格？能上请的标准是什么？有医院证明吗？你跟医生亲自确认过吗？当时的情况是，医生允许他出院，家属也同意了，才上庭的。可是他来的时候还坐着轮椅，还带着呼吸机呢。我理解的是，姚老先生的情况当时看起来确实不宜开庭，但如果让他回去，就是白折腾一场。而且小沈当庭询问了姚老先生的意见，他也是同意了才开庭的。但如果取消的话，势必会遭到很严重的投诉。法官在当时的情况下，没有更好、更安全的选择了。所以人是在法庭上没的。现在家属要求法院赔偿500万，你们觉得自己一点责任也没有吗？家属就是借题发挥。如果院里光知道花钱消灾、息事宁人，对法官来说是很不公平的。看来舒婷比沈法官还要气愤。小沈他刚来家事庭不久，业务还比较生疏。我作为他的老师还有副庭长，我是有责任和义务的。我们会继续调查清楚，但在此之前，我不希望过早的下结论。这样，小沈啊，你呢把手头的案子先放一放，交给舒婷，等待最终的调查结果出来，好吧？好，我接受院里安排。你们说这沈法官也真冤枉，老头病成啥样了，呼吸机都没摘呢，家属就忙着把人折腾上法庭，就是对吧？这家人还倒打一耙，赖上法院了。沈法官人在庭上坐，锅从天上来。这么说，少不了又是一顿粗磨呀。这么长时间没回来，肯定凶多吉少，这可怎么办啊？你说沈法官来了。沈法官怎么样？调查组那边怎么说？没什么，
就让我等结果。不是干什么走？不是干啥？咋了？啥情况？庭审还是开除？快说，到底什么事啊？对啊，什么情况？等会儿快说啊！舒婷太给力了。看什么呢？你这刚才，我跟你说，你还是冲动了。你想想，你只需要向调查组的同志陈述事实，对不对？你不能发表你的看法。你是小沈的师傅，咱这儿不能乱阵脚。正因为我是他的师傅，我更应该发表对这件事情的看法。我又没有替他辩解。你这么做只能让调查组的同志对小沈产生负面印象。你想想看，当着那么多人的面，你替他辩护，那调查组的同志都看在眼里呢，那只会影响他们对小沈的判断。那难道我要保持沉默吗？舒婷，何庭找你。何主任，谢谢。你呀，你刚才就不应该那么冲动。那现在事情还没有定性呢，调查组的同志也是下来了解情况。你看看你，上来就跟个斗鸡似的。他们像老鹰一样凶巴巴的，我不出头行吗？这种事上头也不是不清楚，我们在中间有多为难，自己的工作还忙不过来呢，有谁有那么闲呢？非得让一个插满管子的老人过来开庭？上级领导不是不了解咱们基层法官的难处，但是调查组毕竟是调查组，不是慰问团，他们问话也要讲究客观公正吧。他们在那儿掰扯能上庭的标准，当时打电话的时候咱们都在场，谁也没有阻止，对不对？谢志是没有判断好老爷子的健康状况和承受能力，但就像他说的一样，主要责任在家属。那家属都把老人推到法院来了，能不调解吗？不上调解室，我们也会被投诉，说什么官僚主义作风，折腾当事人。当然了，那样也比现在的结果好。那谁长前后眼呢？好了，验尸报告什么时候出来？得后天吧。如果说姚老先生的死确实和缺氧有关，那么咱们只需要来证明氧气管的脱落是个意外，或者说是他自己主动拔掉的。我问过医院了，以现在的机器质量，大概率是自杀的。你看到当时那个状况了吗？家属丑态百出，我要是他，我也不想活了。关键最重要的是证据。是证据是重要，但不管他们是指控法官谋杀，还是过失致人死亡，责任都在他们，好吗？哎呀，你别忘了，你以为咱们是和刑庭的法官打交道吗？咱们面对的是不了解事件全貌的网民。我去找证据，我会让他们闭嘴的。去。那这个就是监控室后边的摄像头画面。不行啊，还有没有别的角度？这是前面的摄像头画面，视角最广，但是距离太远。怎么还盖了个毯子？放大。哎，再放大。最大了。毯子刚好盖住了，什么动作也看不出来。所以这家属就说咱们故意隐瞒真相。你说就这段视频，我、沈法官、何庭长再加上您，咱都看了不下10遍了，这不可能有任何遗漏了。有没有办法让画面质量更清晰一点，可以看到毯子下面手部的动势？哎呦，这就不是我专业范畴了，要不然我咨询咨询大咖。行。事儿能为什么？案子多走不开呗。你也别拿爷爷当挡箭牌了，爷爷有自己的生活，不是那种不逗孙子就犯老年痴呆的长辈。啊，挂了。我也就是随便一说，他忙不回来就不回来了吧。我呢还有很多人要见，很多事要忙。待会儿啊，
我就自己出去转悠转悠，啊。这个小兔崽子，明白。但是他要为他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啊。那我先挂了啊，好好。又出什么事儿了？啊，这么着急忙慌的。谢志这周又不回来了，你是不是要问问他呀？儿子到底怎么了？法庭的工作很忙的。刚才他当着爸的面，竟然说想逗孙子玩的老人是老年痴呆。谢志不会这么说的啊！你是不是又混乱逻辑，瞎传话了呀？反正大差不差，说的挺难听的。你是不是该给他打个电话呀？哎，咱们多了不说，一家人1星期在一起吃1顿饭，不算过分吧？再说咱爸年纪大了。好，好，好，爸那儿我跟他说啊。谢志啊，最近都不会回来，你也先不用给他打电话了。为什么？忙。你我一件件小事，织成了生活，生活的转化铸成了天。你过得好吗？为何而挣扎？总有些问题种如山，要怎么把人间烟火缝补，让恨释怀，爱能如初，开垦生活的荒芜，同行一路，多盼望。让我做破晓的风，吹散所有苦痛，让我做单山的舟，公道自在。人心之中多少呼喊，挣扎着，迷茫着，等待回声点燃灯火，回应诉说，你应该幸福着，掷地有声。一件件小事织成了生活，生活的转化铸成了天。你过得好吗？为何而挣扎？总有些问题种如山。